你说他在骗我，你有证据吗？因为当年这些造还债的人是我。夏悠悠，你为什么要骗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当然是为了夏氏的家产。夏琪，要不是因为你，3年前就成功了。原来是你！夏氏集团破产，董事长夏天龙坠崖身亡。夏氏集团目前背上1000亿债务，公司大楼已被查封。爸死了，公司没了，我们什么都没有了。还有妈，只要妈在，只要这个家不散，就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。公司的事儿不要告诉2个妹妹，尤其是琪琪，她刚找回来，不能让她。我已经知道了。琪琪，你都知道了，别担心，家里的事儿我会处理的。你穿的这么少，冷不冷？妈，大哥，二哥，我要和你们断亲。小妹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琪琪，你是不是被债务吓到了？别怕，那些债妈和哥哥们会处理，不会牵连到你。少骗我！我欠你的债，你拿什么还？我可不想跟你一辈子还债。夏琪，我们从山上把你带下来，拼了命的对你好，就在夏家出了点问题，你就撇清关系。当初你们把我弄丢，补偿我不是应该的吗？我看你们有钱，跟你们回来享福，没想到你们这么不中用。琪琪，一开始不是这样说的，你说跟我们在一起，才第一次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你还说咱们一家人要一直在一起。不哄着你们，怎么从你们身上拿钱？现在你们没钱了，我也不想装了。断亲书签了吗？我不信。琪琪，我们把你接回夏家的时候，你明明是很开心的，而且妈妈能感觉到你是发自内心爱我们的。你是不是有什么难处了？你说出来，我们一起解决。妈，跟这个白眼狼有什么好说的？再也不是我们夏家人。夏琪，从今往后只有悠悠一个妹妹。妈，该你了。既然你们给不了我想要的生活，要真为我，就签了。你说的也对，既然夏家都已经这样，就不该连累你们。我签。琪琪，妈妈这里永远是你的家，你以后只要想回来，随时回来。这种穷酸家庭，我可不要。琪琪，用心脏交换，让我找回你爸，还为夏家资助5000亿，却瞒着他们断亲，你不怕他们恨你吗？用人工心脏，随时有死亡的风险。他们恨我最好，这样你死的时候，他们就不会难过了。明明是在外流落多年的真千金，刚被找回不久，又为他们做到这种地步，值得吗？他们当然值得。妈，哥哥，别难过，很快公司会好起来的，爸爸也会重新出现在你们身边。云城首富夏家赠送10亿股份为养女庆生。据悉，3年前夏家破产，养女始终不离不弃陪伴夏家，直至集团迎来注资。人工心脏钝化必须要靠电击刺激脉搏跳动，记住，千万不要摘下电击器，不然你会立刻死亡。医生，我是不是
没多久了。人工心脏钝化不可逆，就算有电击器，也只能再多撑2个月。我知道了。夏琪，有位顶级心外科对你的病很感兴趣，他如果能找到合适的替换人工心脏方案，你就有救了。这位专家就在本院坐诊，去看看吧，几率再小也该尝试一下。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。真可怜，自己都活不了多久，还要照顾植物人爹。再见。你好，我是夏。哟，这不是夏琪吗？当初那么嫌贫爱富，和家里断绝关系，结果自己混的也不怎么。切，二哥，别，我可不敢当。3年前的断亲协议还是你亲手送我的，现在我只有悠悠一个妹妹。你还不知道吧？悠悠她马上该过生日，妈给她准备了5%的股权，当做她的生日礼物，价值100亿。是吗？那真是恭喜他了。夏琪，这3年以来，你到底有没有后悔？我后悔。要是我早知道夏家能获得投资，成为首富，当初我就应该多装一装。阿哥，你说，要是我现在回去给妈道歉，妈会不会给我100亿？夏琪，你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令人作呕。生病了？你这种没心没肺的白眼狼也会生病啊？不行，不能让他知道我成过心脏。我是什么病，跟你无关。对，跟我无关。就算是病死，我也只会拍手叫好。哼，去。帮我查一个叫夏琪的病人，他得了什么病？夏院士，他就是之前说的那位人工心脏钝化的患者。怎么是他？他年纪轻轻的，怎么会有人工心脏？听说是家里出了困难，3年前和大人物做了交易，把自己的心脏换了。3年前，不就是家里破产的时候吗？当初夏琪离开家的时候，正好家里得到一笔资助。夏琪3年前到底做了什么交易？不行，我一定要调查清楚。对不起，经理，早上做检查耽误了。快点，客人都吐了，赶紧快去打扫！一天天的净事儿多。快来抓我呀！姐姐，你没事吧？离他远点，被小孩撞一下能有多痛？还想碰瓷？爸，我今天碰到二哥了。你要是能醒过来，回到他们身边，他们肯定会更开心的。小夏，医生，你父亲的身体状况已经恢复不少，近期就可以准备手术了。手术费50万，还有全身植皮费120万。医生，这笔钱我会凑齐的。小夏，你父亲的病属于疑难杂症，就算我们制定最保险的方案，用最完善的团队，术后病人苏醒的概率也只有50%。你确定要花那么多钱买一个可能性？医生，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我想在我还活着的时候，看着爸爸醒过来，就算醒不过来也没关系，我会陪他一起离开。我们会尽一切所能让他苏醒的。夏琪，你死哪儿去了？
宴会厅有大客户给的钱最多，你再不过来，我就安排给别人了。谢谢经理，我马上就来。放心，我会尽快凑齐手术费，你可一定要苏醒，苏醒后就可以和妈妈哥哥们团聚了。楚总，祝您千金生日快乐！楚总真是好福气，大儿子在商场杀伐果断，二儿子医学院士，小女儿也是明艳动人。琪琪，今天也是你的生日，你在哪里？过得还好吗？您好，蛋糕来了。女儿，妈，妈，你女儿在这儿呢，你看哪儿呢？怎么我感觉像是看到琪琪？不可能，琪琪早就跟我断亲了，怎么可能会出现在这里？哦，你不是说今天有个大惊喜吗？你不会反悔了吧？你这丫头，我就知道你惦记着。今天是我女儿悠悠21岁生日，我希望她健康快乐，不用依附他人，永远成为自己的光。所以悠悠，这是家里的股权，我把它交给你，这份股权可保你百年无忧。我也希望她能成为我女儿的底气，让她可以肆意享受自己的人生。谢谢妈，你对我最好了。你是我女儿嘛，我当然要对你好。夏家对养女也太好了吧！别人家的孩子巴不得送去联姻，他们居然给养女股份。是说夏家几年前都找到亲生女儿了吗？怎么给养女亲生，不见亲女儿？悠悠确实不是夏家亲生的，但是她在夏家最危难的时候一直不离不弃，以后她就是我唯一的亲妹妹。至于那个白眼狼，在夏家破产的时候就已经跟我们断亲了，以后不希望你们任何人都提起他。真好，我死的时候他们应该也不会难过吧？喂，那个跑腿，你耳朵聋了，叫你半天了，把蛋糕送过来呀！动作能不能快点儿？这服务员怎么回事？笨手笨脚的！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会赔付的。赔？这是我哥亲自给我买的唐佩里诺香槟，就值好几万呢！你个服务生拿什么赔？好了，悠悠，他也不是故意的。今天你过生日，别闹得不开心。小姑娘，你没受伤吧？这是吓傻了不是？这个东西啊，不用你赔的，放心。衣服是不是湿了？下去换一下吧。谢谢。这不是我为女儿亲手做的吗？等一下，你是琪琪？你是夏琪吗？夫人，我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先走了。琪琪，真的是琪琪，你回来看妈妈了是不是？妈，你不要忘了，当初我们夏家破产的时候，她已经跑了。你回来干什么？这就是夏家的真千金啊！当年给他找回来的时候，可是疼到骨子里，要什么给什么。可惜啊，夏家以为找到了真千金，人家却一心掉到钱眼里，见家里负债就断绝关系跑了。姐姐，现在家里发达了，你不会是为了钱才回来的吧？如果让他们误解我为了钱，应该会更讨厌我吧？家里破产的时候你要断亲，现在家里面有钱了，你又舔着个脸回来，夏琪，你怎么能无耻到这种地步？不许这么说，妹妹。妈，这……琪琪，妈妈想听你自己说，你不是为了钱回来的，对不对？你还带着妈妈送你的小熊，你心里还是记挂妈妈的，对不对？姐姐，你太了解妈了吧？
一只小熊就能让妈心软了，之前断亲的气都消了呢。妈，他就是故意让你看到小熊博取你的同情心，这种心机女，你可千万不能原谅她。闭嘴！我要听琪琪自己说。琪琪，你说你想妈妈，妈妈就相信你。妈妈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你，但我快要死了，我不能让你知道真相，好难过。没错，我就是为了你的气。凭什么她一个养女能获得你5%的股权，而我是你的亲生女儿却什么都没有？你可要点脸吧！悠悠之所以能拿到股权，那是因为她把我们当家人。至于你这种掉钱眼里面的白眼狼，我看着你我都觉得恶心。我不相信。琪琪，妈妈不相信你是一个贪财的人，这是价值100亿的股权，这是妈妈亲手为你封的小熊。你选一个，你选的妈妈满意，妈妈就相信你。妈妈，如果我选择股权，你是不是就对我彻底死心了？琪琪，选小熊吧，哪怕骗骗我也好。什么时候，一个破烂玩偶也配跟100亿股权相提并论了？我要比你先多个无情，再上一场比，明明是讨来的。他就是为了钱来的。我要带着爱意恨着你。既然是为了钱，那你为什么还带着我送你的小熊？因为这只小熊代表的是妈妈。在每个绝望的、无法喘息的日子，是她的陪伴，才能让我坚持活下去，继续照顾爸爸。由着她，不刚好测试出她在你心里的分量？现在测试出来了，价值上百亿。夏曦，你忘了，这是当年接你回家的时候，妈妈亲手给你做的。我当时告诉你，你害怕的时候就抓紧它，就像妈妈陪在你身边一样。现在你不要它了，那它也没有存在的必要。爸爸，我不嫁人，我要上学。念什么书？王瘸子家今天给了20个，今天必须嫁出去。放开我女儿！我的女儿，你受苦了。小妹，没事了。他们恶意调包，让你在外吃了这么多年苦，我们定不会放过他们。小妹，我是二哥。爸爸，我不嫁人，我要上学。我要嫁人，我要嫁人。琪琪，别怕，琪琪。妈妈觉得你刚到家不适应，今天晚上妈妈就在床边守着你。来，你看，这是妈妈给你缝的小熊。以后万一妈妈有事情不能陪你，你就带着它，想象妈妈一直在你身边保护你。最后的慰藉化为灰烬。看来这里不欢迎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周总还有什么事？今天是悠悠的生日，也是你的生日。琪琪，生日快乐！留下来吃块蛋糕再走吧，留下来吃块蛋糕再走吧。
以后的让你失望透顶，你为什么还舍不得我？大高就不用了，既然你真想为我庆生，那不如真把那100亿股权给我。夏琪，妈都这么牵挂你，你当真一点心都没有？只要钱到位，你们想要什么样的感情，我都可以装。算了，你走吧。哥，姐姐她是为了钱来的，她这次没有拿到钱，甘心就这么离开吗？站住！想要走也可以，过一下安检。你什么意思？在座的各位都是非富即贵，身上随便一件东西都能比你当一辈子的服务员赚的钱都多。像你这种贪财的货色，保不齐手脚不干净，偷了大家东西。夏少爷，抓赃是要拿出证据的。我是爱钱，但没有偷东西。偷没偷不是你说了算。保安，拿探测器过来。到底偷没偷？检查一下就知道了。坏了，人工心脏的设备让探测器响了。来人家生日宴偷东西，夏家怎么有这么一个不知廉耻的亲闺女啊？真够不要脸的！姐姐，你怎么还真偷东西了？我说了，我没有偷。夏琪，这探测仪都响了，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但是不行，不能让他们知道我换了人工心脏。夏琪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忘了爸爸妈妈是怎么教育你的吗？君子固穷，但不可以走歪路。你到底拿了什么？赶紧交出来还给施主，给他道歉。是啊，姐姐，你现在交出来，我们大家都很原谅你的。我说了，我没有偷。姐姐，你别再嘴硬了，难道一定要我们亲自从你身上搜出来，你才会承认吗？你说你没有偷，好啊，那你把衣服脱了，向大家证明。如果把衣服脱了，心脏电击器露出来，他们会担心。不行，不能让他们看到心脏电击片。我不能脱。你是不能脱，还是身上藏了东西？你们两个把他衣服给我扒了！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是什么？这个姐姐身上的电线好丑啊！夏琪，你身上这是什么？心脏电击器，通过电击维持心脏跳动。我在2弟的笔记上看到过。夏琪，你怎么会有这个东西？夏琪，你是不是心脏出什么问题了？之前不是体检都好好的吗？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！我不能让妈妈知道我换了人工心脏，活不了多久了。妈，姐姐，你不能为了博取同情心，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啊！你这样妈会担心的。夏琪，你肯定也看过2弟的笔记，所以想装病，让大家同情你，对不对？又被你们看穿了，我就是想在你们面前装病，骗钱。还是装的，怎么这么不要脸啊？在乡下长的那就是上不了台面，这谎言一个接一个的。夏琪，真是无耻至极啊！夏琪，我们夏家富裕过，也落魄过，但是从来没有坑蒙拐骗过。你之前断亲、嫌贫爱富都能原谅，但是你装逼博同情，我没有办法原谅。妈妈不想看着你走歪路，变成只会说谎的骗子。你现在就把身上这些乱七八糟的都拿掉。记住，千万不要摘下电击器，不然你会立刻死亡。这些我不能摘。妈，你跟他讲这些道理没什么用，跟他，你得谈钱。夏琪，你想要钱我可以给你，只要你纠正坏毛病。10万，你把这些拿掉。我不能。30万够不够？还不够？50万。妈妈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让你对我彻底失望？想让我拔掉这些，50万太少了，得加钱。
你想要多少钱？我给。小夏，你父亲的病手术费50万，还有全身植皮费120万。手术50万，植皮120万，有了这笔钱，就可以在我死之前让爸爸恢复。给我170万。刘助理，把手提箱拿过来。这个里面有200万，你只要能改正，都是你的。车总真大方。继续。演的可真像拔了就会没命一样。哦，对了，你二哥呢？真想让他看看这白眼狼狼狈的模样。二哥医院好像有事儿，晚点才会到。什么事比你过生日还重要？不行，我得让他看看。所以他为了给公司注资，换了人工心脏，活不了多久是吧？目前只能依靠电击刺激维持人工心脏运作，一旦人工心脏停摆，就……二弟，看这个白眼狼假装重病，被我们拆穿拆掉电击器，现在还在装狼狈呢。不好，夏小姐怎么能把电击器摘了？这样会出人命的。夏医生，你快让他们阻止夏小姐，再这样下去，人工心脏停摆，她会死的。怎么没人接电话呀？小妹，你瞒着大家为家里做了这么多事，你肯定不能出事啊！夏琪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装呢？罗总，我爸完了，地上这些钱可以是我的了吗？我当年满心欢喜找回来的亲生女儿，只是个唯利是图的白眼狼。拿上你的钱，走吧。谢谢周总，周总真大方。夏琪，从今往后，你再也不是我女儿。妈妈，别哭，很快爸爸的病就会痊愈，我会到你的身边陪伴。小妹，小妹，小妹，妈，大哥，你们知不知道，3年前是小妹用自己的心脏为夏家换来了5000亿投资，才让公司起死回生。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小叶，你刚刚说什么？妈，3年前是小妹用自己的心脏换来了5000亿投资，我们夏家才能东山再起啊！不行，绝不能让大哥和妈知道当年的真相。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他这么自私的人，怎么可能牺牲自己成全我们？那可是整整5000亿啊！夏琪一个小丫头从哪儿弄这么多钱啊？能随口说出5000亿的，毕竟是传奇人物。人家想要什么样的心脏没有？为什么非要夏琪的？因为只有小妹的心脏才能和大人物配型成功啊！妈，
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小梅她是为了帮家里还债，才答应捐出自己的心脏。什么？那琪琪她……妈，小梅，你都变成这样了，难道还要瞒着他们吗？哥，小梅，小梅，小野，琪琪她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突然晕过去了？你快说啊！妈，我知道你心疼夏琪，可是你想想，当年夏家破产，夏琪立马就跟您断了亲。他这样的人，怎么可能会为了家人捐出自己的心脏呢？对啊，妈，他刚刚还在装病骗钱呢。这种爱钱如命的人，怎么可能为了我们捐出心脏呢？妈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小梅为我们付出了这么多，你难道还要让她失望吗？琪琪，难道真的是妈妈误会你了吗？可是，爱钱如命的夏琪，为了我们连命都不要了。你要我们相信你也可以，拿出证据来。是啊，二哥，你怎么证明是夏琪为夏家捐助的心脏呢？好，要证据是吗？这个就是小梅当年把自己心脏捐给孟总的协议书，你们好好看。你干什么？二哥，我知道我不是妈亲生的，所以你一直都不喜欢我。可是当年夏家破产，是我一直不离不弃，陪着夏家东山再起。结果现在妈把股权给我，你带着夏琪来闹这么一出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夏悠悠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刚才那是什么东西？你为什么把它撕掉？妈，你刚把股权给我，可就带着夏琪来闹这么一出苦肉计，还带了这么个假协议。你说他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我看呀，他们俩早就串通好了，想要妈的股份。夏言，当年你妈被夏琪伤得有多深，你都看在眼里。现在你怎么跟夏琪串通一起来骗你妈妈呢？啊，真的假的？没有，我没有。二哥，我这些年付出了多少，大家都看在眼里。夏琪让妈伤心了多少次，难道还要让她再伤妈一次吗？是啊，当年夏家破产，琪琪和我断亲之后，悠悠几乎每天都来我房里陪我说话。如果不是悠悠，恐怕我也撑不到今天。妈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是小妹捐出了自己的心脏，才为夏家获得了5000亿的投资啊！闭嘴！夏琪是我的女儿，我比谁都了解她的脾气性格，我再也不会相信这个满嘴谎言的人。小妹，妈，你可以不相信小妹，但是以她现在的情况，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我求求你，你先派人送她去医院。她不过是为了钱在装病，怎么可能有生命危险啊？又被你们看穿了，我就是想在你们面前装病，骗钱。妈，让他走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他。妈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走。都怪夏琪这小贱人，她捐了自己的心脏，跟顾氏集团的老爷子换来5000亿的投资，要不然夏氏集团早就是我们的了，哪还有她东山再起的机会？你说什么？妈，夏琪捐心脏这事还有其他人知道吗？没有了，消息已经封锁了，我是从顾二太太那儿知道的。那要是让楚青云那个老太婆以为救了夏家的人是我，夏氏集团就是我们一家人的了。夏琪，我还真得谢谢你，为我铺了这么好的路。小妹，小妹，琪琪别睡，千万别睡啊，琪琪。
快做抢救室，准备抢救。夏衍，你也来。是。哦，哦，妈，你怎么了？我有点累了，先回去休息了。你们玩啊。妈，这是怎么了？应该没事儿。死老太婆，你果然还惦记着夏琪。楚总，楚总，不好了，楚总，夏琪小姐被送进医院抢救，马上要死了。你怎么知道她马上要死了？我妈让你查的。夏家养你这么多年，你居然胳膊肘往外拐！回去告诉夏琪，不管她是真死还是假死，跟夏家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们在说什么？妈，李秘书说夏琪去医院抢救，让您去医院一趟。什么？妈，这夏琪来的时候还好好的，这会儿怎么突然就不行了？你说他会不会又在撒谎呢？没关系，妈，虽然夏琪想尽办法想从夏家捞钱，但她毕竟是您的亲生女儿。如果你想把股权给她的话，我也能理解。夏琪已经不是咱们家的人，更何况陪我度过难关的是你。你放心，答应你的股权，妈不会后悔的。放心吧，悠悠，妈既然答应把股权交给你，那肯定不会给夏琪的。至于这种见钱眼开的女人，我巴不得她赶紧死，省得祸害我们全家。我就知道，妈你最好了。夏衍，你也是医生，你应该很清楚你妹妹的情况，她已经没有时间了。不，我相信小琪，她一定能醒过来的。就算她能醒过来，也很难活过今晚。琪琪，爸妈，恩重如山。爸妈，当初要不是你们把我救回来，可能我早就被逼着嫁人了。所以这辈子，哪怕是豁出我这条命，我也一定会报答你们的。不许瞎说，只要你健康平安，我跟你爸就心满意足了。小妹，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阿哥，医生，你们说的话我都听到了，能不能帮帮我，让我再多活几天？医院从国外新进了一台电疗仪，开启最大功率的情况下，可以暂缓你的人工心脏钝化，最多延长1周的时间。但这样的话，你的身体会承受极大的痛苦，甚至器官出现衰竭。小妹，作为你的哥哥，我比任何人都希望你多活几天。但作为医生，我不建议选择这么痛苦的方式。阿珂，你帮帮我呗！爸的手术还没做，我想亲眼看他醒过来。你说什么？爸还活着？这是我临死前最大的一个心愿，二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帮帮我吧！照我妹说的去做。好，我这就去做准备。谢谢你，二哥。小妹，你说你这是何苦呢？当初
你捐献心脏，为夏家博得5000亿投资，现在又选择电疗，你说要是爸妈知道，他们该有多心疼啊！我本就是爸妈的女儿，能用我这条命给他们做些什么，我很开心。可你为他们做的已经够多了，甚至还负担着爸的医疗。可你为什么就不告诉妈呢？我没多长时间了，你要是告诉了妈，妈会带着对我的愧疚过完这一生。她又不只有这一个女儿，我不想她这么难过。小妹，你二哥，我带你去看看爸爸。好。爸，你听到了吗？我带哥哥来看你了。爸，是儿子不行，我来晚了。爸，对不起啊，我可能没办法陪你回家了。医生说，你做完手术，你就能醒过来了，到时候你就能回家跟妈妈还有哥哥们团聚了。你要答应琪琪，一定要跟妈妈健康、幸福的过完这一生。爸，你能不能起来看我一眼？一眼，哪怕就一眼。我怕我等不到你醒过来，我没有时间了。等你醒来，你能不能帮我告诉妈妈，如果有下辈子，琪琪还想做你们的女儿？妈，3年前是小妹用自己的心脏换来了5000亿投资，我们夏家才能东山再起啊！萧炎手中的文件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悠悠会那么着急，甚至撕了他？而且小野不是最恨琪琪的吗？怎么突然就对琪琪转变了态度？这中间究竟发生了什么我不知道的事儿？来人，立刻备车去趟医院。好的。这个老太婆果然还是不放心夏琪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动手了。哎，听说6号房那个女患者为了给家人还债，捐了自己的心脏，现在必须靠电疗仪续命，还真是可怜。这个小姑娘为了自己的家人，竟然不惜捐献心脏。要是琪琪有她一半孝顺，或许就不会和我离心了。之前不是说能再活2个月吗？怎么现在就不行了？听说现在电疗技术还不成熟，强行使用会造成各个器官严重衰竭，那种痛苦连男人都承受不住啊！据说是被他家里人硬逼着摘了电击片，当时人就不行了。你说的人叫什么名字？好像姓夏。他人现在在哪儿？快说！在3楼电击室准备电疗呢。由于你的家人让你摘掉电击片，你的人工心脏很快就会停摆。电疗结束后，你的确可以再活7天，但你会承受极大的痛苦。确定要继续吗？哎，你是谁啊？琪琪呢？琪琪在哪？7天足够爸爸做完手术了，这样我也可以放心离开了。
小妹别怕，二哥陪着你。数据调整好了，最后再确认你一遍，电疗过程会生不如死，你确定要继续吗？小妹，七千，3年前真的是你用自己的心脏换来了5000亿的投资，帮夏夏还的欠款吗？真的是你吗？电疗室，七千。小妹，这件事真的不能跟妈说吗？其实，她已经立好了遗嘱，听说遗产也有你的一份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要是不来，怎么知道真相到底是什么？怪不得你们一个两个的这么反常，原来是早就惦记我的遗产了。妈，你误会了，我们不是……误会什么？我倒是想误会，可我亲耳听到我的儿子和我的女儿在密谋我的遗产，还说这是误会，亏我还以为你是有什么苦衷，原来这都是你的阴谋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小妹，既然你都已经听到了，那我们也就不装了。没错，我们就是惦记你的遗产，不然怎么会回到你身边呢？我是真的蠢，一次又一次的相信你，被你骗了那么多次，我还是以为你是有什么难处。楚总就别打什么亲戚牌了，当年要不是夏家财大气粗，我怎么可能跟你回乡下？现在我的目的你也知道了，还不快走！小妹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帮帮我，让妈赶紧离开这里，我不想让她看到我这样子。也是，明明3年前已经说了，你就是为了钱才认的这个亲生母亲，是我自欺欺人，不愿意承认罢了。所以，你带着我做的小熊出现在夏家，真的是为了钱吗？没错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我这么做，不都是应该的吗？小野说，你为了我，为了夏家，不惜捐献心脏换投资，快要撑不住了。这一切都是你们设计好的。对，我就是为了你的遗产，所以才刻意设的局。我早该明白的。你虽然是我的亲生女儿，却不是我一手养大。我不该对你抱有期待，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夏琪，从今往后，我们断绝母女关系，再也不要相见。夏大夫，夏琪3年前心脏捐献手术的资料都在这儿了，我都帮你整理好了。心脏捐献手术，把资料给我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这是别人隐私，只有大夫能看，我不能给你。放手！你不能看这份资料。我为什么不能看？你到底隐瞒了我什么？妈，要不你还是放手吧。这份资料，你确实不能看。我是你们的母亲，这里面是什么东西，我都有知情权。你不是我妈，我跟你已经断绝关系了。再说，这是我的隐私，你凭什么看？今天不管你怎么说，我都要知道这里面的是什么。放手！你到底有完没完？我跟你已经断绝母女关系了，
你凭什么管我？你给我放手！这种穷酸家庭我可不要。琪琪，琪琪，3年前，是你捐的心脏换取5000亿救了夏家。我不是有意瞒着你的，我只是不想你带着愧疚过完这一生。小妹，妈，你干什么打小妹啊？干什么？这就是你们不让我看资料的原因吧？夏琪，你究竟还要骗我到什么时候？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你还要帮着他演戏吗？好，那你就睁大眼睛好好看看。夏悠悠，这捐赠人怎么是夏悠悠啊？不是悠悠，难道还是夏琪吗？这可是你让人整理的材料，难道还会有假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小月，主任找你。哎，来了。下去吧。证据确凿，你们还想狡辩吗？事到如此，你还要装病？你以为我还会相信你吗？既然楚总都已经知道了，那我也没什么好解释的。他们在那边，楚总慢走，不送。我看该走的人是你。悠悠，我明白了，是你调换了文件，设计了这一切。二哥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。明明是你们2个觊觎妈的财产，结果被妈一眼看穿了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悠悠，当年是你。妈，5000亿实在是太多了，我根本拿不出来。为了你，为了夏家，我只能拼死一搏。我本来是不想告诉你的，可我实在是不忍心看着你继续被他们这么欺骗。所以3年前是你用自己的心脏换来了5000亿投资帮夏家还的债。傻孩子，你怎么能这样对自己？妈，为了你和夏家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妈，捐赠心脏的人根本就不是夏悠悠，他在撒谎。夏悠悠，你为什么要骗妈？夏琪，你别倒打一耙，明明是你们2个欺骗妈。我付出这么多，就是想让妈享享清福。你休想再像3年前那样伤害妈。没想到悠悠竟然这么为我着想。夏悠悠，你够了！我还没有老糊涂，这报告上面写的就是悠悠的名字，白纸黑字，难道还能有错？妈，我知道你心里还惦记着夏琪。如果你想把股权都分给他，我可以让给他。哎呦，我没有这种唯利是图的女儿。之前是我自欺欺人，才一次又一次的相信她，以后不会了。悠悠，你放心，你对妈妈做的一切，妈妈都记在心里。等回去，我就让律师拟协议，把整个夏氏都交给你。你不能把夏家交给他。夏氏集团是我跟你爸一手打拼出来的，我有权决定未来的继承人是谁。夏悠悠是骗你的，你不能信他。你说他在骗我，你有证据吗？因为当年这心脏还债的人是我。夏悠悠，你为什么要骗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当然是为了夏氏的家产。夏琪，要不是因为你，
3年前就成功了。原来是你！你凭什么打悠悠？夏琪，我知道妈把股权分给我，你牺牲极度，可是你已经骗过妈1次了，怎么忍心再伤害她呢？骗我的人是你。妈，他在骗你，你看不出来吗？是你在夏夏最艰难的时候与我断亲，又利用我们的母女情分，串通我的小儿子来图谋我的遗产。夏琪，老太婆现在最信任的人是我，我看你还怎么跟我斗。妈，你怎么害我都行，可夏悠悠图谋不轨，你不能信他。夏琪，你一走就是3年，现在突然回来，还欺骗妈说当年是你捐了心脏换来的5000亿投资，才有了夏家的今天。到底是谁图谋不轨啊？夏悠悠，别逼我！我逼你？我逼你什么了？是我逼你在夏家破产妈最艰难的时候和他断亲，是我逼你冒名顶替捐心脏的事情骗妈同情。妈，我有证据能证明到底是谁冒名顶替。做过心脏手术的，胸口都会有一条很长的疤痕。夏悠悠，这道疤，糟了，夏琪该不会是要……你有吗？夏悠悠，这道疤有。好，夏悠悠，既然你说是你捐了自己的心脏，换来了5000亿投资，帮夏家还债，那我问你，这3年为什么从没见你出现过病理反应？我……妈，您再看看小妹，她都变成什么样了？当年是小妹捐出了自己的心脏，挽救了夏家。糟了，这个该死的老太婆又相信夏琪了。悠悠，3年前真的是你用自己的心脏换来5000亿投资，帮妈渡过难关的吗？当然是我了，妈，难道你不信我吗？心脏移植这么大的手术，一定会留下疤痕。夏悠悠，你敢证明给我们看？凭什么你说要证明我就要证明？再说了，刚刚报告上都写了，就是我捐的心脏。悠悠，3年前的事情既然曝光，妈妈也想知道，你和夏琪之间到底是谁捐的心脏换取了5000亿的投资，帮妈还了债？你能证明给妈看吗？妈，我瞒了3年，就是不想看到您难过。现在要当着他们的面怀疑我，我今天必须知道真相。什么？妈，我瞒了3年，就是怕您看见而难过。夏琪，挑拨我们母女的关系，让我当众难堪，你高兴了吗？为什么他还有这条疤？还好，我早有准备。这下你们满意了吗？妈，你不能相信他，这道伤疤一定是假的，都是他设计好的呀！够了，事已至此，你们还想再骗我吗？我早就该明白了，像夏琪这种唯利是图的人，怎么可能为了家人去捐献自己的心脏？妈，你别信他。夏琪，我知道你喜欢钱，可你也不能为了钱一而再再而三的欺骗妈呀。悠悠，是妈不好，妈不该怀疑你。咱们回家。妈，你不能信他，当年就是他害得我们家破人亡，都是他。我看，如今真相大白，你还想要挑拨我跟悠悠之间的母女关系？妈，您真的信错人了。当年是小妹用自己的心脏换来的5000亿投资，才让夏家有今天的呀。妈，我也有条和夏悠悠一样的疤痕，这都是他提前设计好的，你不能信他。我不信悠悠，难道信你吗？夏琪，就算你现在有一样的伤疤，我也不会相信是你捐了心脏换来的5000亿投资。悠悠，我们走。姐姐，这声音怎么这么熟悉？是爸的声音，爸醒过来了。爸，不行，爸还活着的事情，暂时还不能让妈知道。夏琪，
怪不得这些年你老是变着法儿的从妈那儿捞钱，原来是要供养你的养父母啊！闭嘴！你知不知道病房里躺的是？原来是这样，当初你非要跟我断亲，就是想回到你养父养母家。亏我还以为你是有什么苦衷，看来是我一厢情愿。妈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别叫我妈。我原以为你会顾念我们之间的血脉亲情，可谁知事到如今，你竟然还想顶替悠悠捐了心脏换5000亿的事情来骗我。夏琪，你的心好狠毒。妈，你先冷静一下。还有你，为什么帮着夏琪来骗我？我到底哪里对不起你们？你们要这样对我？妈，你别跟二哥，跟二哥没有关系。走吧。小妹，你怎么样？妈，你怎么能这么对小妹？你知不知道小妹为咱们家付出了多少？病房里躺着的根本就不是她的养父母，而是我爸呀！你说什么？你刚刚说什么？二哥的意思是，我的养父母把我抚养成人，所以我只认他们。妈，对不起，爸的身体现在还没有恢复，如果让夏悠悠知道爸还活着，一定会对爸下手的。不行，我绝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。既然你心里都是你的养父母，那你当年为什么还要跟我回夏家？因为夏家有钱啊！我要是不回夏家捞钱，怎么给我养父母钱花？你说什么？妈，该知道的你都知道，赶紧走了，别到时候装心脏病讹上我。我可没钱给你交住院费。小妹，夏琪，从今往后，别让我再看到你。夏琪，你果然会为了老太婆隐瞒真相，走着瞧，夏氏马上就是我的了。小妹，你为什么不肯将事实告诉咱妈呢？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小妹，小妹，你没事吧？小妹，姐姐，你怎么样了？啊？爸，你终于醒了。好孩子，这些年让你受苦了，是爸爸对不起你。爸，只要你能醒，我做什么都值得。爸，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夏家突然宣告破产，甚至连您都出现了车祸？当年我收到秘密消息，夏氏破产的真正原因是公司重要机密遭到了泄露。我本想回公司召开股东大会，没想到召开股东大会，把近3个月进来过我办公室的人全都查一遍，务必要查到那个泄露机密的人。爸，怎么样了爸？悠悠，快送爸去医院！快来人啊！我爸还活着！把他给我带去那儿。慢着，给我把他从这儿扔下去。夏悠悠，你说什么？怎么没听清啊，老不死的！我好不容易给夏家卖了一个好价钱，你要是没死，我的计划不就泡汤了？还愣着做什么？赶紧动手啊！是。夏悠悠，我你妈一直把你当成亲生女儿，你竟敢这么对我！我要的是钱，是地位，谁稀罕做你女儿？动手！是。
夏悠悠，夏悠悠！幸好不高，我才能侥幸捡回一条命。琪琪，你放心，爸爸身体恢复之后，一定立即召开记者会，让全世界都知道那个女人的真实面目。好，我要走了，你要好好休息。爸爸，爸，二哥，爸的情况怎么样？爸的手术虽然成功了，但因为昏睡的时间太久，身体的各个器官都出现了衰竭的迹象，情况非常严重。要想痊愈的话，必须尽快找到马蒂医生，否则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小妹，你没事吧？二哥，你能找到马蒂医生吗？马蒂医生不仅是世界医疗协会会长，更是重症医学科的医学泰斗。3年前他隐退之后，很少有人知道他的行踪。我也不确定能不能找到他。我还剩下不到7天的时间，在我离开之前，无论付出任何代价，我也一定要帮爸找到马蒂医生。小妹，你真的不打算将爸的事情告诉咱妈吗？夏家是江城首富，要是妈知道爸还活着，肯定会不惜一切代价治好咱爸的。二哥，你说的这些我都明白，可我没有多少时间能活了。妈现在又这么相信夏悠悠，要是被夏悠悠知道爸还活着，她一定会……我明白你的顾虑，你是怕你走了之后，夏悠悠会对爸妈不利。可是现在只有妈能找到马蒂医生了，爸的身体已经不能再拖了。爸，我该怎么做？是不是该将一切都告诉妈的？夏悠悠唯利是图，要是被他知道爸还活着，他一定会杀了爸的。我不能冒这个险。可妈要是知道爸还活着，肯定会派人保护好爸，也就不会这么恨你了。二哥，我没有多少时间了。与其真相大白后，让妈愧疚的过完这一生，还不如等我死后，此事一了百了。哪怕妈会恨你一辈子，你也不在意吗？恨总比爱容易放下，不是吗？妈又不止我这一个女儿。比起真相大白后，她跟爸都有可能会遭到夏悠悠的迫害。我更希望她能平安过完这一生。算了，我先试着找马蒂医生吧。要是有消息的话，我第一时间通知你。谢谢二哥。楚总，怎么有心事？马蒂，你说人一旦上了年纪，子女们是不是就只剩下惦记那点遗产了？你知道的，我没孩子，而且是个非常现实的利己主义者。不过，3年前确实有一件事让我感触很深。哦，什么事情居然打动了你这个世界医疗协会会长？说来听听。3年前有一个女孩家里出了事，不仅破了产，爸爸还车祸去世，欠下了巨额债务。这个女孩为了给家里减轻负担，不惜把自己的心脏捐给一个富豪，自己却用着人工心脏，无时无刻都要承受病痛的折磨。也不知道她现在怎么样了。这个女孩叫什么名字？时间太久了，我记不清了。不过她的手术是我做的，如果再见到她的话，我大概可以认出来。夏悠悠，
既然你说是你捐了自己的心脏，换来了5000亿投资帮夏家还债，那我问你，这3年为什么从没见你出现过病理反应？我，你说移植了人工心脏的人，有没有可能出现不排异的情况？这非常困难，亲爱的，移植技术并不成熟。如果有人出现了不排异的情况，那一定是个奇迹。夏琪，马蒂医生虽然医术高超，声名在外，但他隐退之后，没有人能向他出战。这是他的地址，你可以去试一试。不管情况再艰难，我也一定要做到。马蒂医生不见过，请你帮我转告马蒂医生，我的父亲得了重病，只有他能救我父亲。我就在这儿等，等到他愿意见我为止。就算你在这里等上3天3夜，马蒂医生也不会见你。楚总，认识这个女孩？如果你想帮她，我现在就可以让她进来。不认识，那就让她等着好了。女士，楼下那位小姐已经等1整天了，您看。楚总，雨越下越大，要不要让她进来？不用，他想等，就让他等着吧。这女孩看着跟你长得好像，就连脾气都跟你一模一样。下这么大的雨，还一直不肯走，好像看起来很痛苦的样子。那是他自找的。相信我一定可以见到马蒂医生，求他去救你的。怎么感觉这女孩看着很眼熟啊？我是不是在哪见过？我想起来了，3年前就是她，为了帮家里人还债，捐了自己的心脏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太黑了，雨又那么大，我也看不清楚。但是她好像一直捂着自己心脏的位置，很痛苦的样子。是不是之前做过心脏之类的手术啊？他最喜欢用苦肉计来博取人同情罢了。听楚总的意思，之前是被他骗过。以前我傻，被骗了1次又1次，现在不会了，长记性了。原来是这样，这女孩长得倒是挺老实的，没想到还有这么狡猾的一面。楚总，他好像不行了。我跟他没关系，是死是活，我管不着。没错，就是他。郭先生，这个小姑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她的人工心脏移植手术，您一定要做成功啊！您放心，顾先生，我一定会尽力的。哎，好啊。我记起来了，3年前就是他把自己的心脏捐给了顾老先生，换来了一笔巨额投资，拿去帮他家里人还债了。谢谢楚总。等等我一定会请到马蒂医生，求他治好你的病，一定要等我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马蒂，你确定3年前捐心脏换投资的人就是他吗？亲爱的，你知道我主刀过非常多的手术，所以
我也不敢确认，当年给富豪捐赠心脏的女孩长什么样子。看来你认错了。3年前，振邦去世，夏家破产，他第一时间来跟我端亲，为了钱，在悠悠的生日会上偷东西，甚至还装病来博同情。只要钱到位，你们想要什么样的感情，我都可以装。我比任何人都希望是他，但是3年前，用自己的心脏换取5000亿的投资，让夏家渡过难关的不是他。否则，他为什么不肯跟我承认呢？夏家出事之后，你就得了很严重的创伤后应激障碍，或许他是怕你担心呢。难道真的是我误会期限了吗？安装过人工心脏的患者，胸前会留一道很长的疤。如果你真的想知道真相的话，不妨亲自确认。夏琪，为夏家捐献心脏的那个人，真的是你吗？楚总，夏琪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不然为什么见了我就躲？楚总的疑心可真重，我只是着急去见马蒂医生。没有我的允许，马蒂医生是不会见你的。是你让马蒂医生对我视而不见的。你知不知道我爸他……知道什么？你到底瞒着我什么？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欺骗我，难道一点母女情都不顾了吗？对不起，从我决定捐出我的心脏，为夏家换取5000亿资金的那刻开始，就注定不能告诉我的真相。楚总，麻烦你认清事实，我们早就已经不是母女关系了。我现在只想求马蒂医生救救我爸，请您让开。我到底在期盼什么？他这样自私自利的人，怎么可能会为了给我筹到5000亿的投资，选择捐出自己的心脏呢？不过是我自欺欺人罢了。我可以让马蒂医生帮你救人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跟我回夏家，等马蒂医生治好你的养父之后，跟他断亲。我做梦都想跟你回家，可你知不知道，医院里躺的根本不是我的养父，而是我的亲生父亲。抱歉，楚总，我不能答应。夏琪，我究竟哪里对你不好？为什么你只认你的养父和养母，而跟我这个亲生母亲断亲？你怎么这么瘦啊？他们就是这么照顾你的？妈，你对我那么好，我怎么可能不认呢？可我马上就要死，我怎么忍心你为我难过？不劳楚总费心了，我的养父和养母都对我特别好。我早该明白的，夏曦心里只有他的养父养母，又怎么可能答应跟我回夏家？既然如此，我们也没什么好谈的。小妹，你真的不打算将爸的事情告诉咱妈吗？夏家是江城首富，要是妈知道爸还活着，肯定会不惜一切代价治好咱爸的。等等，妈，我求你了，叫马丁生救救我爸爸。我爸他其实……养父的死活跟夏家有什么关系？夏琪，你已经不是夏家的女儿了，知道妈心软就3番4次来演苦肉计，你到底要不要脸？妈，我没有演苦肉计，我只是想让您高抬贵手，让马丁医生救救我爸。妈，求您了。
哎呀，妈妈，你就让厨房的阿姨教我做饭吧，我想亲手给你做你爱吃的东西。不行啊，万一烫着伤着怎么办？哎呀，妈妈不会的，我求求你了嘛！行行行，答应你。谢谢妈妈。夏琪，3年前夏家破产，爸爸去世，在妈最艰难的时候，你跟他断亲。现在夏家发达了，成了江城首富，你就变着法的来纠缠妈。就算你想回夏家，也用不着这么下三滥吧？我现在已经和夏家没有关系了，也没有想要纠缠妈。我只是想让妈带我见见马蒂医生，好救我爸而已。原来从始至终，他都只是在利用我而已。想求妈救你那养父，可以啊，跪下来求我，跪到我满意为止。你说什么？我说跪下来求我，兴许我能帮你劝劝妈，让马蒂医生救你养父。二哥，爸的情况怎么样？爸的手术虽然成功了，但因为昏睡的时间太久，身体的各个器官都出现了衰竭的迹象，情况非常严重。要想痊愈的话，必须尽快找到马蒂医生，否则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爸还在医院等着，我必须见到马蒂医生，求他去医院救救我爸。好，我跪，求楚总高抬贵手，让马蒂医生救救我爸。夏琪，没想到你竟愿意为了你的养父养母卑微到这种地步。现在能让我见马蒂医生了吗？想要国际知名的马蒂医生救你那半死不活的养父，夏琪，你做梦！行了，悠悠，跟这种人没什么好说的，我们走。不能走！楚总，求求你高抬贵手，楚总，让马蒂医生救救我爸爸！楚总，我求求您了！开车！楚总，楚总，楚总，小妹，小妹，你为夏家捐献心脏，我就透支了身体，没剩几天时间了。现在竟然还要去追车，你不要命了！我生前最大的愿望就是看着爸能醒过来和你们团聚，无论付出任何代价，我都要让马蒂医生救我爸。可是，楚总。妈，我给您炖了碗鸡汤，听说能缓解胃的，你快趁热尝尝。哎，你手怎么烫成这样啊？阿姨呢？怎么让你亲自下厨啊？妈，今天下雪，阿姨提前回去了，我没事儿。你快尝尝，味道怎么样？楚总，妈，说不定夏琪3年前跟您断亲，生回他的养父养母，是为了减轻您当年的负担呢。妈，夏琪终究是您的亲生女儿，虽然她从小被外人带大，还3番4次为了钱而骗你，但你们之间的血脉亲情始终割舍不掉的。要不你我网开一面，帮帮她？我凭什么帮他？3年前你爸去世，夏氏破产，我一个人背了5000亿的外债，他却义无反顾地离开夏家，现在又来求我救他的养父，绝不可能。
不行，绝不能这么倒下，爸还等着我找外地医生去救他。太太，夏琪小姐看着快不行了。妈，夏琪一贯知道您心软，惯是会用苦肉计的，谁知道她这次是装病还是真病了？加速，甩开夏琪！啊！我让你加速！是，楚总。楚总，小妹，求楚总大抬贵手，让外地医生救救我吧！这种穷酸家庭，我可不要。琪琪，琪琪，夏琪，这3年来，你有没有哪怕一刻后悔和我断亲？求求你，救救我吧！求求你！夏琪，只要你死了，3年前的事情就会彻底重演，到时候夏氏集团就是我的了。悠悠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心脏不舒服？我没事儿，我知道您心里还一直惦记着跟夏琪的母女亲情，没关系，您不用把我捐心脏给夏家换来5000亿投资的事情放在心上。无论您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您。傻孩子，你想多了。从3年前，从夏琪跟我断亲开始，我跟他就已经再也不是母女了。太太，夏小姐的状态看着不太好，这样下去会不会出什么事啊？小王，以后夏家只有悠悠一个小姐，没有什么夏琪小姐。夏琪那种唯利是图的人，不配做我的女儿。是。对不起，我可能见不到外地医生。小妹，太太，夏琪小姐晕倒了。停车！小妹，谢谢，小妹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快，快去医院！快啊！好你个死老太婆，你果然心里还惦记着夏琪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动手彻底除掉夏琪。医生，他情况怎么样？楚总，夏小姐的人工心脏本就即将停摆，再加上高烧不退，像她这种情况，就算我们拼尽全力，也无济于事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人工心脏？什么停摆？他身体一直都很健康，就是发烧晕倒了，怎么会这么严重？难道您不知道吗？夏小姐的心脏在3年前已经捐给别人了，她现在用的是人工心脏，就算没有发烧，她也没有几天可活了。你说什么？小陈，我小妹她怎么样了？妈，小妹为你付出这么多，你却这么对她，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我怎么做还轮不到你来教训我？更何况，夏琪是在我最艰难的时候跟我断亲，我怎么就不能这样对她？要不是小妹用自己的心脏帮夏家换来5000亿的投资，夏家绝不可能东山再起。你不相信他也就算了，居然还让他去追车！妈，你是不是也太狠了？够了，夏言，事到如今你还想帮着他来骗我？你觉得我还会再相信你吗？好，你还不相信是吧？来，
包括人工心脏的患者，胸口处都会有条长疤。你不相信，你去亲眼打给他看。来，你不敢看是吗？我帮你。琪琪，妈，你看见了吧？你要是还不信，我现在就可以带你去查这3年以来小妹在医院所有的就诊记录。是琪琪，真的是琪琪。没错，就是她。3年前，小妹为了帮夏家还债，捐了心脏，就因为怕你知道真相而内疚，所以她选择离家出走，独自忍受着病痛的煎熬。小妹从来没有怪过我们夏家任何一个人，她所做的一切，全都是为了我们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没有告诉我，一个人承受这么多？因为小妹已经活不了多久，而她知道你一直有严重的应激创伤后遗症，所以不想让你知道，怕你难过。她不想让你有任何的负担，去过完自己的后半生。妈，其实我早就告诉过你真相，只不过你一直不相信。难道一直以来都是我误会琪琪了？小妹，你醒了。琪琪，求求你大发慈悲，让马蒂医生来救救我吧！求求你了。琪琪，你只要告诉我真相，我立刻就让马丁医生来找你。3年前，是你捐了心脏换取我建议的投资，帮夏家东山再起的，对吗？不是，小妹，你的身体都已经这样了，你难道还要瞒着妈妈？琪琪，妈妈需要知道真相。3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为了妈妈，为了夏家做了多少事情？你告诉妈妈好吗？3年前，我不好了，夏小姐，您的父亲突然休克，马上就要不行了。什么？小妹，琪琪，哎，琪琪，小妹，小妹。喂，我有件事情需要你来帮忙。医生，我爸爸怎么样了？抱歉，夏小姐，我们真的尽力了。如果今晚你的父亲还是没能得到马蒂小姐的救助的话，小妹，你见到马蒂医生了吗？他愿意出诊吗？别担心，爸会好起来的。我现在就去找马蒂医生。阿哥，妈不让马蒂医生见我，就算你去了也没用。妈难道是疯了吗？这里面躺的可是咱爸呀！妈，怎么办？我到底该不该把真相告诉妈？这件事情一定要严格保密，不能走漏一点风声。好的，楚总。二哥，照顾好吧。小妹，你要去哪儿？二哥，妈不让马蒂医生见我，就是因为3年前我伤他太深。我相信，只要我把一切的真相都告诉他，他一定会原谅我的。你终于决定要向妈说出真相了吗？看来我猜的没错，你们俩果然有事瞒着我。看来我猜的没错，你们果然有事情瞒着我。你们两个到底瞒着我什么？妈，3年前是我不好，我知道错了。无论你提出什么样的条件，我都愿意答应。我原以为自己有能力处理好这一切，现在看来是我太过天真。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让马蒂医生过来救救我爸好吗？他情况真的很危险。夏琪，所以你这么低声下气的请我，就是为了让我救你的养父吗？你对我的愧疚到底有几分是真心？
倘若我不答应的，妈，小妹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，你怎么能对她这么狠心呢？夏琪，你的养父和你的养母不过把你养大成人，你就对他们感恩戴德，甚至为了赚钱赡养他，甘愿放下自己的自尊。可我怀胎10月辛辛苦苦生下你，你却伤我至此，难道你对我就没有一点的愧疚吗？妈，我求求你，马蹄医生过来救救我爸爸！只要你让他过来，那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我求求你，妈！所以你费尽心思要见马蒂医生，甚至卑躬屈膝的求我，就是为了救你的养父。妈，我求求你，我真的求求你，求求你让马蒂医生过来。你知不知道，这间病房里躺着根本就不是我的养父，他是我的亲生父亲。你说什么啊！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让马蒂医生过来救救我爸爸。知不知道，现在病房里躺着的根本就不是我的养父，他是……楚总，楚总，我先进去看看病人情况。好。小妹，太好了，是马蒂医生。妈，谢谢你。我没有你那么铁石心肠，这毕竟是一条人命，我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他死。对了，刚才你说这里面躺的是谁？没什么。夏琪，我早就看明白了，像你这样一个自私自利的人，用得着我的时候就对我低三下四，卑躬屈膝；用不着我的时候就对我爱答不理，甚至希望我在你面前永远消失吧，对不对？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小妹？你知不知道，里面躺着的其实是什么？你们想要救谁，跟我没有半点关系。我只知道，我的亲生女儿和我的亲生儿子，可以为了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外人，甘愿付出一切，却对我这个亲生母亲冷血无情。小妹，你没事吧？阿哥，我没事。妈已经松口让马蒂医生过来救人，会不会是已经知道其实爸没有死？他不知道。其实妈应该是挂念你的，要不是夏悠悠这个心肠狠毒的女人，害得我们夏家分崩离析，早晚有一天我会把夏悠悠给赶出夏家。宋志强，早晚要把夏悠悠给赶出夏家。你有什么资格把悠悠赶出夏家？妈，你凭什么都说他二哥？他是我的儿子，我为什么不能打？悠悠到底哪里对得起你们？你们这么针对他，难道你们还惦记着夏氏集团？我告诉你，想都别想！夏氏集团必须是悠悠的。不行，妈，把夏氏集团交给沈二哥，这绝对不能交给夏悠悠。夏氏集团是我跟你爸一手拼来的，我有权决定谁是继承人。况且你别忘了，当初你爸去世，夏家破产，陪我度过那段艰难日子的人不是你，而是悠悠。妈，你愿意让马蒂医生帮我救人，我很感激。可如果你非要将夏氏集团给夏悠悠，那我就对外宣称，夏悠悠其实是你的私生女，所以你才要将夏氏集团继承给她。这种丑闻一旦爆出，夏氏……荒唐！夏琪，你为了阻拦悠悠继承夏氏集团，连这种谎话都编得出来，你眼里到底还有没有我这个妈妈？妈，你冷静一点。小妹这么做，都是为了夏家，为了你啊！因为当年害死我爸，害得整个夏家分崩离析的人，就是夏悠悠啊！你说什么？妈，你冷静一点。小妹这么做，都是为了夏家，为了你啊！因为当年害死我爸，害得夏家破产的人，就是二哥。
阿哥，爸现在还在急救室，这个时候一定不能出任何岔子，一切等爸醒来再说。当年害我们夏家的人到底是谁？你是不是知道什么消息？你快说呀！二哥什么都不知道，是我嫉妒夏悠悠，想代替他成为夏氏集团继承人，所以才刻意这么做的。琪琪，我跟你爸商量好了，打算把夏氏集团交给你，来弥补这些年对你的亏欠。妈，这份协议我不能签。自从我认回你跟爸之后，才明白什么才是家的感觉。我这辈子最大的愿望，就是陪在你和爸的身边，其他的我什么都不要。你是真的想继承夏氏集团吗？当然，只要我继承了夏氏集团，我的养父养母就能衣食无忧。可惜，不太可能了。毕竟3年前我们就断绝了母女关系，不是吗？楚总，也是，你早就不是我女儿。况且，说到底是我自己犯贱，不该冷了你的闲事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病人大出血，必须马上输血，否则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不好了，病人大出血，急需输血，否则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你们谁是 RH 阴性血？我是 RH 阴性血，医生用我的血，抽多少都可以。小妹，以你的身体状况，绝不能再输血了。医生，我也是 RH 阴性血，还是抽我的吧。医生，求求你救救我父亲，求求你了。小姐，你放心，我很理解你想救父亲的心情，我也会尽全力救治我的病人。但是建清不能输血，否则会产生很严重的抗性病。不过我已经通知了全城的医院，看看哪一家血库还有 RH 阴性血。不过为了保险起见，现在还是让夏先生先跟我进去输血吧。不行，二哥不能进去。小琪不是急着救自己的养父吗？怎么这个时候反倒拦着夏言，不让他输血呢？琪琪，现在可不是你任性的时候。目前只有夏言能够救你养父。马蒂，带他进去吧。不，我不能进去。夏言，这可是一条人命，你怎么也跟着他胡闹？谁给我爸输血都可以，唯独二哥，绝对不行。夏小姐，你父亲现在情况非常严重，再耽搁下去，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马蒂，你不用跟他解释，人命关天。夏言，你跟马医生进去吧。不行，马蒂医生，二哥绝对不能进去。琪琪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们需要输血的，可是你好不容易求来机会救命的养父啊！小妹，都到这种时候了，你还不打算跟妈说实话吗？你不说是吧？好，我来说。妈，我来告诉你为什么我不能进去输血的原因。因为那里面躺着的不仅是小妹的父亲，也是我的父亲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拿到血袋了！太好了，快进来！好了，小妹，没事了。夏言，你刚要说什么？什么你的父亲？妈，其实我爸他没有死。3年前他摔下悬崖后成了植物人，这些年以来都是小妹一个人在照顾着父亲，才让爸活到了现在。怎么可能？琪琪，你二哥说的是真的吗？你爸他真的没死？我爸他，你爸他到底怎么了？你快说呀！小妹，事情都到这种地步了，你就算是为了爸，你也要把当年的真相说出来呀！琪琪，我跟你爸相濡以沫30年，你爸去世之后，我有多痛苦、多难受，你全都看得见。你还打算继续隐瞒我，让我一生在痛苦中度过吗？妈，其实当年的真相，当年的真相其实是什么？既然你说不出口，那我来替你说。夏悠悠，悠悠，李秘书，你们怎么来了？那我过来是为了防止一些有心之人利用我。夏悠悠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楚总，您让我调查的事情已经有眉目了。3年前夏家破产，夏总车祸的事情根本不是意外，而是有人刻意陷害。什么？3年前的事情你查到什么了？快说！ 3年前，夏琪小姐
和夏衍少爷串通一气，不仅潜入夏总办公室，偷走夏氏集团的核心机密，高价卖给对家，才令夏氏集团宣告破产。而且，两人里应外合，在夏总前往公司的路上，刻意营造车祸假象，才导致夏总被迫惨死。姓林的，你别胡说，那是我跟小薇的亲生父亲，我们怎么可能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？这怎么可能？妈，我知道这事儿很不可思议，我也不敢相信，但事实就是这样，害得夏家家破人亡，把爸推下山崖去世的人就是夏琪和夏衍。楚总，这个是我在调查过程当中整理的资料，里面的证据足以证明夏琪就是谋害夏家的真正凶手。夏琪、夏衍，怎么说你也是爸妈亲生的，他们把你们养大，你们不知道感恩也就算了，居然还恩将仇报，把夏家害得家破人亡，怎么会有你们这么狠毒的人？所以，你们两个真的是罪魁祸首，是你们害得夏家破产申报去世。妈，你别相信夏悠悠，我们怎么可能会做出那样的事情呢？妈，这份文件肯定是夏悠悠和林秘书伪造的，你不能相信。此事是委托林秘书秘密去调查的，悠悠他根本都不知情，他怎么伪造？林秘书，我监听我妈电话的时候，听到她让你秘密调查3年前的事儿，只要你按我说的做，那1000万都归你。哇塞，发了！我明白你的意思，让楚总彻底放弃夏琪小姐和夏衍少爷，这样整个夏氏集团就是您的了。不愧是林秘书，我就喜欢跟聪明人打交道。跟我斗，夏琪，你还差得远。夏琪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不管你相不相信，我绝对没有做过这种事情。证据确凿，你还想抵赖吗？我没有。夏琪，当年我为了生下你，差点死在手术台上。你被报错，我跟你爸加派人手，日夜寻找你整整18年。我们夏家哪点对不起你？你要将我们夏家残害至此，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做？为什么？小妹，你没事吧？小妹，别吓二哥呀，小妹。妈，小妹她现在根本经不起这样的折腾，你怎么能推她呢？夏琪，要不是我手里有你当年残害爸的证据，恐怕我都要跟妈一样，被你们俩这精湛的演技给骗。夏悠悠，你少在这血口喷人，害得夏家破产。我爸出车祸的人就是你，根本就不是我和小妹。有本事你也像我一样，拿出证据来。妈，你看，这是当年夏琪把爸推下山崖的监控，他们俩在你面前演这么一出，不仅仅是为了救夏琪的养父，他们真正的目的是为了得到整个夏家。要不是我和林秘书调查出真相，恐怕你又要被他骗了。假的，全都是假的，我就知道。夏琪，你的心怎么那么狠毒？那可是你的亲生父亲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楚总，人死不能复生，还请您节哀。但夏琪小姐和夏衍少爷谋害夏总的事，证据确凿，您可千万不能被他给骗了呀！妈，你相信我，我跟小妹真的没有骗你。不信你等爸做完手术。二哥，啊，这视频哪来的？我不知道，请你相信我，我真的没有伤害爸爸。事到如今，你竟然还想着骗我！一个是我的亲生女儿，一个是我的亲生儿子，为了夺取夏家的继承权，连自己亲生父母都要谋害吗？我怎么会生出你们这样恶毒的儿女？早知如此，我就不该生下你们。从今往后，别让我在江城看到你，否则绝不轻饶。妈，你不要相信夏悠悠，她是骗你的。你没有资格叫我妈。小妹，妈，我不知道这些资料是哪来的，但我和小妹都是你跟爸亲生的，血浓于水。我们怎么可能会做出这么伤天害理的事情？妈，是啊，说不定就真跟二哥说的一样，这一切都是误会呢。误会？
你秘书跟了我10几年，他怎么可能伪造证据来骗我？悠悠，你就是太心善了，他们这么对你，你还要替他们求情？像他们这种唯利是图的人，根本都不会感激你。唉，二哥，你看妈这次实在是太生气了，我也帮不了你。闭嘴！我没你这么心狠歹毒的妹妹，你别叫我二哥。好你个夏雨，等我拿到夏氏集团的继承人，看我怎么收拾。悠悠，跟这种人没什么好说的，我们走。夏悠悠心狠手恶，他所做的这一切都是可以为了理解夏家，你不能信他。要不是3年前悠悠捐了心脏换取了5000亿，来救了夏家，夏家哪有今天？我看你就是贼心不死，想要离间我们母女，想要获取夏家的继承权。你放心，夏家的继承人只能有夏悠悠一个。妈，小妹说的都是真的呀。况且她现在病得很重，随时都会……那就等她真的病死再说，到时候我一定相信她。哎呀，怎么流这么多血？我来给你擦擦。夏悠悠，管你最终的目的是什么？我警告你，要是敢伤害我妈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我好怕哦，夏琪，你要不看看你现在都成什么样了？你敢威胁我？凭你也配？夏悠悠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成为夏氏集团的继承人，把夏氏卖个好价钱了。夏琪，再过几天你就可以去阴曹地府告诉爸这个好消息了。你，小妹，小妹，小妹！夏氏集团总裁楚青云对外宣称，将立养女夏悠悠为夏氏集团继承人，于明日召开继承仪式。小妹，你醒了？阿哥，我是不是活不了多久了？爸的手术很成功，身体也恢复的不错，相信很快就能好起来。阿哥，我想听实话，明天妈就要把夏氏集团交给夏悠悠了。如果不能阻止她，就算是死，我也不能安心。以你现在的情况，估计很难再撑下去。果然和我料想中的一样，没有时间等爸醒来了。当初我把心脏捐给顾老先生之后，他念及我的救命之恩，给我送了这枚玉佩，并许诺给我一个条件：你拿着这枚玉佩去找他，求他调查夏家破产的真相，绝不能让夏悠悠的阴谋得逞，否则夏家定会家破人亡。阿哥，小妹，你为夏家付出了这么多，就算你不想让妈知道真相，让她愧疚一生，也要为自己证明啊！别担心，我会一直站在你身后，我们永远都是一家人。好。哎呀，丫头，当年要不是你把心脏捐给了我，我绝不可能活到今天。这份救命之恩，我定会报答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查出夏家当年的真相，还你一个清白。多谢顾爷爷，那我就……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多好的孩子呀！为了家人，甚至不惜牺牲自己的生命，如今却老得如此境地，真是可怜，可叹呐！妈，怎么现在才回来？是不是堵车了？不是，我跟大哥二哥逛街的时候走丢了，找他们半个小时呢。
你们两个臭小子，把琪琪一个人扔在商场，看我怎么教训你们！爸，是你跟妈让我去买小梅最爱吃的栗子糕呀，我这排了好久的队。去给琪琪拿的最新款的衣服跟包包呀。哎，那你们俩就不会早点去排队啊？把妹妹一个人扔在商场多危险！就是，你妈说的对。不，我不可怜，因为我有全世界最好的家人，哪怕要我为他们付出生命，我也心甘情愿。准备好了，该出发了。哇塞，悠悠，你今天可真漂亮！瞧你说的，悠悠哪天不漂亮？夏氏集团有悠悠这么优秀的继承人，那是夏家的福分。谢谢你们，我去那边忙。你忙。妈，爸，哎呦，我的好闺女，你可太厉害了！你竟然让楚青云心甘情愿的把夏氏交到你手上，以后咱们一家人可就飞黄腾达了。妈，你放心，今天之后夏氏集团就是我的了。到时候我就把夏家所有人都赶出去，让你跟爸过上有钱人的生活。不愧是我陈大伟的女儿，果然值得炫耀。我先过去了。哎，去吧。各位，欢迎大家在百忙之中参加我们夏氏集团的宴会。下面，夏氏集团交接仪式正式开始。好啊，好。妈，谢谢您让我继承夏氏集团，您放心，我将来一定会好好报答您的。妈，快签字吧。妈，怎么了？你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可能昨天没休息好，不用担心。我怎么会想起来夏琪呢？他那么自私自利的人，就算继承了夏氏集团，恐怕也不会甘心我这个母亲。那快签字吧，妈，大家都等着呢。好。这次不能签。小妹，你没事吧？我先送你去医院。我只能走到这里，答应我，一定要在身旁，将夏氏交给夏瑶瑶。我答应你。小妹，放心，二哥今天一定会帮你写上冤屈。夏言，你这丧尽天良的狗东西，居然还敢回来！夏言，夏家待你不薄，你竟然跟夏琪沟通好，害死你亲生父亲，真是狼心狗肺啊！呸，畜生！妈，夏氏集团是你跟爸的毕生心血，绝对不能交给夏悠悠。你这个串通夏琪、迫害夏家的刽子手，凭什么来干涉我的决定？妈，当年迫害夏家的人，不是我和小妹，而是你最信任的养女夏悠悠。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悠悠怎么可能害夏家？要是当年悠悠捐献自己的心脏，换了5000亿，资助我们夏家，我们夏家哪有今天？二哥，我知道妈把夏家交给我，你跟夏琪一定心有不甘，所以就想毁了我的继承仪式。可是二哥，当年的事情，真正的凶手是你和夏琪，这件事情证据确凿。夏悠悠，你不会以为自己收买了林秘书，让他造假一些视频资料，掩盖当年的真相？够了，夏言，你以为你跟夏琪不计出师，我还会像以前一样相信你吗？你们到底要什么？非要让夏家家破人亡，你们才高兴吗？妈，我跟小妹从没想过破坏夏家。如果你们相信我，可以看看这份文件。我相信你很快就明白3年前到底是谁害了夏家。
夏悠悠，你干什么？夏言，你到底有完没完？你不就是想让夏琪当继承人吗？在这里挑拨我们之间的母女关系。来人，把这个在夏家捣乱的人赶出去！放开我！夏雪瑶，你不敢让妈知道当年的真相，难不成你心虚了？心虚？我心虚什么？你口中所谓的真相，不过都是伪造的罢了，没什么可给妈看的，还愣着做什么？赶出去！别动我！妈，当你真的要为了这个养女，让你的亲女儿跟亲儿子离心吗？妈，当年夏家破产，是我捐心脏换来了5000亿的投资，才有了夏家的东山再起。我这些年的付出，你都是看在眼里的，你可千万不要被这些有心之人给利用了呀！是啊，妈，夏言和夏琪为了夏氏集团，不惜狼狈为奸，害死了咱爸，如今还跑来悠悠的发布会上找事。妈，你可千万不要信他。他们说的对，夏颖和夏琪之前骗过我那么多次，我绝对不能再给他们新闻。来人，把他给我轰出去！我看谁敢！老夏，真的是你！爸，你居然活着！你不是3年前已经出车祸死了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糟了，这老东西竟然没被摔死！夏悠悠，你这么着急要去哪儿呢？3年前的账，我们是不是该好好算一算？老夏，这什么意思？3年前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既然还活着，为什么现在才回来？那就要好好问问我们的宝贝养女了。若是没有她，我们夏氏怎么会突然破产？我又怎么会摔下山崖，变成植物人？在医院一躺就是3年。你说什么？爸，你是不是摔糊涂了？你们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怎么可能会做这样的事呢？当年害夏家破产、您出车祸的人是夏琪和夏衍啊！这件事情我跟林秘书调查清楚了，不信你看。简直是丧心病狂！夏家对夏琪可是百般呵护，没想到他竟然蛇蝎心肠，对咱爸下此毒手。老夏，我知道你因为夏琪当年被报错的事情心里有愧，但是3年前让夏家破产的、设计你出事的人，的确不是悠悠，而是我们的亲生女儿夏琪。还好我留了后手，只要能稳住这个老不死的，夏氏迟早还是我的。夏悠悠，你是不是觉得跟林秘书里应外合，弄了一份假录像骗过大家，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吗？爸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好，很好，把人给我带上来。是。这是李秘书。悠悠小姐，悠悠小姐，救救我！我保证不会把你诬陷夏琪小姐这件事说出去的，求求你救救我！你放开我！头你个林秘书，亏我妈养你这么多年，你居然这么轻易就被夏琪买通了，串通夏衍来陷害我！夏悠悠，你可真是忘恩负义呀！我帮了你那么多，甚至不惜背着楚总帮你伪造证据，你居然见死不救！再多胡说一句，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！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楚总，我错了，我不该伪造证据，诬陷夏琪小姐和夏衍少爷的。当年夏家破产、夏总车祸的事情，最后的始作俑者就是夏悠悠。只要你留我一条活路，我什么都愿意告诉你。再说一遍，夏家家破人亡的到底是谁？你要不说，我杀了你！住手！李秘书，把你知道的一切都说清楚，否则你知道后果。夏娃，把手放下。楚总，夏琪根本没有去公司偷什么机密，更没有害夏总。那录像是夏悠悠让我找人合成的，是假的。林秘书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夏琪到底给了你多少钱，让你当众这么陷害我？夏悠悠，你别想往小妹身上泼脏水。林秘书到底有没有诬陷你，
自己心里比谁都清楚。我为什么要祸害夏家？妈今天就要立我为夏家的继承人了，我这么做那不是多此一举吗？是啊，悠悠说的没错，他马上就要继承夏氏集团了，没必要说谎呀。哦，对了，一定是夏琪，他肯定嫉妒悠悠，所以收买了林秘书，想要陷害悠悠，对不对？林秘书，既然你说3年前的事情是夏悠悠所为，那你有证据吗？是夏悠悠的亲生父母。3年前，他给了我1000万，让我去夏总的办公室偷的资料，还卖给了对手公司，才害得夏家破产的。夏悠悠派人营造车祸现场，为的就是害死夏总。在诬陷夏琪小姐的时候，夏悠悠又给了我1000万，有录音为证。林秘书，我在监听到我妈电话的时候，听到她要你入账她声明什么事情，只要你按照我说的去做，这1000万就是我自己的。林秘书，我在监听我妈电话的时候，听到她要你入账她声明什么事情。这真的是悠悠的事。原来你才是罪魁祸首。这个录音是伪造的，妈，你别信。如果我真的要害夏家的话，我为什么要给郭老爷子捐心脏，花5000亿的投资来帮夏家东山再起呢？给我捐心，你也配？顾老先生，顾老先生，小楚啊，如果我再不出面，恐怕你要悔恨终生了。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不是很明白。这是当年我从顾氏抽出了5000亿资金，拿去投资给夏氏的资料证明。当年确实有人把心脏捐给我，救了我一命。作为交换条件，我要帮夏氏东山再起。所以，真的是悠悠捐献心脏，为夏家起死回生。不是他，不是他，难道是？我这次来就是为了帮助我的救命恩人做个澄清。至于他到底是谁，是我无法奉告。妈，你别信他，他跟夏琪串通好的，你不能信啊，妈，你不能信。放肆！你以为顾老爷子是什么身份？你居然敢污蔑他！来人，把夏悠悠送到公安局依法处置。不要，我不要做了，妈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放开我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就是，都是夏琪一个人干的，跟我们无关呀。老夏，你知道当年捐献心脏救你救夏氏的人是谁，对不对？你快告诉我，快告诉我呀！是夏琪。闭嘴！老太婆，我告诉你吧，就是你的亲生女儿夏琪。老太婆，我告诉你吧，就是你的亲生女儿。夏悠悠，你再敢多说一句，我现在就掐死你！你让他说。原来你们所有人都知道真相，只把我一个人蒙在鼓里。夏悠悠，你告诉我，真相到底是什么？楚清源，3年前用自己的心脏换5000亿投资的人，就是你的亲生女儿夏琪。你说什么？小琪，怎么会是他？3年前你们夏家破产，欠下5000亿巨债的时候，是我把顾老爷子要换心脏的事情告诉他的。谁知道夏琪这个傻子，竟然真的去找顾老爷子傻傻的谈条件，用自己的心脏来换5000亿的投资，帮你们夏家东山再起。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是不是真的？小悠悠说的都是真的。不仅如此，琪琪还让顾老先生派人救了我。在我成为植物人的3年里，他不仅要承受人工心脏的排异反应，还要承担我的医药费。若不是他，或许我早就死了。琪琪在哪儿？我要去找他。不用去了。小梅之所以不想让你知道真相，就是因为怕你因为她而愧疚，而且她在来的路上就已经……行什么？你快说呀！
死了。楚清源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把真相告诉你吗？因为我要你一辈子都活在悔恨里，你活该！把他带走。琪琪，是妈妈不好，都是妈妈不好。妈妈这就来找你，你一定要等着妈妈。琪琪，琪琪，琪琪，我的琪。你瞎吗？看路！琪琪，你到底在哪？妈妈知道错了，不要丢下妈妈好不好？琪琪。来来来，哎，靠近一点。妈，站在这儿干什么？快来跟我们一起拍全家福！好，来，小弟，往旁边去一点。哎，对对对，好，准备来了，来了，快来！好，来了来了，好，来，1、2、3，茄子。夏琪，我的女儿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妈妈真的好想你。夏琪，夏琪，你是？大姐，您知道夏琪在哪儿吗？大姐，你知道夏琪在哪儿吗？你是？我是夏琪的妈妈。你就是夏琪那冷血无情的亲妈呀！你一个人穿的倒是人模人样的，你把那对可怜的父女就丢在这出租屋里头，真是狠心呢！你误会了，我没有。误会？有什么好误会的？你出去打听打听，这一片谁不知道啊？夏琪为了照顾他的植物人的爹，一天天起早贪黑，打好几份零工，才能勉强去支付得起他跟他爹的医药费。你在哪儿呢？啊？他每天晚上都犯病，疼得死去活来的。你是亲妈吗你？大姐，我求求你告诉我夏琪在哪。我今天要是找不到他，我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他。我求求你。你真不是故意不管这爷俩的？我也不知道这孩子在哪儿，不过这孩子平时最喜欢去公园散心。这附近有个自然公园，你去那儿找找看。自然公园？琪琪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妈妈，哎，怎么了？你怎么这么厉害呀？是谁教你当妈妈的呀？没有人教妈妈，是因为有了你，所以妈妈才是妈妈呀。哇，原来我的妈妈是超人呀！对呀，宝贝。怎么了，顾爷爷？丫头，国外今天成功了一个有关移植人工心脏的案例，我觉得或许有概率能够解决你的人工心脏停摆问题。不过成功的概率可能不高，你愿不愿意试试看？琪琪，妈妈来接你。